追逐着流浪，失去了方向，吹散了迷茫，盛开的花香。别带着我去流浪，去追逐失去的方向，去寻找迷失的，找不到看不到的光亮。你苦苦坚信着敬仰的梦想就在前方，怎么和强大的未知的命运力量相抗？有梦想的人会努力把这个世界改变，你信奉的相信的所有真相浮出海面。曾经老师讲过的每一句话说几百遍，所有经历的事情都是对你千锤百炼。我曾经没有梦想，路途上也没有兄弟，我曾经隐藏锋利，关在房间自己封闭，我曾经深陷情感漩涡，对一个人中意，可我现在放弃了许多，开始在意起了功利。我曾经走在人生低谷，站得不知所措，我曾经也很努力拼搏过，却一无所获。我曾经游了过名山大川，体验过了失落，我曾经朋友诸多，到头不免孤独寂寞。我回想这些年，我好像真的丢了点什么，为何以前简单的事情现在做着这么难呢？我回想这些年，我好像真的丢了点什么，为何以前喜欢的事情现在做着这么烦呢？尽管我很努力地争取